大语文千万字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咱常常苦劝人讲，胜利唔通骄傲，若失败唔通累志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骄傲的骄，读歌谣骄第一条。古早台语字典解说这字骄的意思，原本是讲马有力笑悬，或者是讲恶性的马。咱现代解说讲，这字骄是形容一个人真放肆，倒一个词讲是骄肆。若是讲一个人看家己真重，态度真傲慢，咱讲是骄傲。要不过这个骄傲嘛，有互人特地光彩的意思，像讲囡仔的成就是父母的骄傲。若是讲一个人结派头真傲慢、真骄傲来对待人，嘛有一个词讲是骄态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就是骄头，意思就是讲一个人结开口、结派头。第二个词读做骄弟弟，这是形容一个人足骄傲的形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结做伙。比如讲，俗语咧讲“摇摆无落魄的鼓”，咱做人千万唔通伤过骄头。若是讲对人态度骄弟弟，恐惊去得失到人，嘛较无法度成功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骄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